大家好，这里是中老年心语，我们每天陪伴您。研究表明，老人早餐多吃优质蛋白更长寿。怎么吃优质蛋白才科学？3款搭配，老人一定别错过。很多老年人认为，早餐吃得清淡一点就好，1碗白粥配咸菜，或者1根油条加1杯豆浆就算吃过了。但你知道吗？看似养胃的吃法，其实长期下来，可能让身体越吃越虚，甚至影响寿命。65岁的王阿姨最近总觉得没力气，腿发软，走几步就累。她以为只是年纪大了，没太在意。直到一次体检，医生发现她的白蛋白偏低，这正是蛋白质摄入不足的典型信号。医生一问才知道，王阿姨的早餐一直是粥加咸菜，简单省事，几十年都这么吃。在营养师建议下，他开始调整早餐，把咸菜换成1个水煮蛋，补充大约6克优质蛋白，白粥改成牛奶煮燕麦粥，多增加约8克蛋白，餐后加1小把核桃，既补充健康脂肪，还有益大脑功能。就这样坚持了3个月，再次体检时，王阿姨的白蛋白恢复了正常，整个人也精神多了，连孩子都惊讶地说，妈妈现在自己去买菜都能拎大袋子，上下楼梯也不喊累了。他这才意识到，吃饱不等于吃对。对老年人来说，早餐搭配的对，补足蛋白才是关键。一蛋白质不足，老年人健康的隐形杀手。很多人以为营养是靠一整天均衡摄入的，早中晚饭差不多就行。但研究发现，早餐吃得对，吃得够，能在关键时刻拉开差距。东京大学老年医学研究所的山本教授团队用了整整10年时间，追踪了2500多名60岁以上老年人的饮食习惯。研究结果非常有说服力，早餐摄入蛋白质超过20克的老人，10年后的生存率比蛋白摄入不足10克的老人高出 32%， 肌肉减少症的发生率也下降了约 40%， 就连记忆力和反应能力也明显衰退得更慢。山本教授在接受采访时直言，我们原本以为3餐均衡就足够了，但数据清楚地告诉我们，早餐蛋白质的质量效应远超预期，就像一台机器早上加的第1把燃料，最关键能够激活一整天的代谢系统。这背后其实和我们身体的自然变化有关。为什么早餐这么重要？其实这背后，从30岁开始，人的肌肉就会以每年 1% 至 2% 的速度流失，到了60岁以后，流失速度加快到每年 3%， 而且年纪越大，身体对蛋白质的利用效率就越低，必须吃得更好更精准，才能维持身体基本功能。瑞金医院老年科主任王敏教授也指出，老年人的身体就像一栋年久失修的房子，需要更好的建材来维持结构。早餐时段摄入优质蛋白，就像是在天亮时第一时间修补墙体，尤其是蛋白质中的亮氨酸，是启动肌肉合成的关键开关。早餐正是用这把钥匙的最佳时间，所以补蛋白这件事，越早吃越早补，效果越明显。而为什么老年人早餐更需要蛋白质？随着年龄增长，老年人的身体正经历一场慢性流失战，肌肉在减少，免疫力在下降，血糖也更容易波动。中国居民膳食指南建议，中老年人每天每公斤体重应摄入 1.0 到 1.5 克蛋白质，也就是说，一个60公斤左右的老人，每天至少需要60克蛋白质，而早餐应该承担其中的1/4左右。但现实中，大多数老年人的早餐蛋白质摄入都远远不够。为什么说早餐特别关键？因为早上是身体启动代谢的时刻，补对蛋白能带来3大好处：一、肌肉流失快，补蛋白帮你稳住腿脚，年纪越大，肌肉合成能力就越差，蛋白质不足会加速肌肉流失，诱发肌少症，导致走路不稳，站不起来，容易跌倒，甚至一摔就骨折。早餐是补充肌肉原料的好时机，不吃好身体就容易空转。二、稳定血糖，增强免疫力。德国的一项研究发现，高蛋白早餐
可以使糖尿病前期老人的餐后血糖下降16%，还能增强饱腹感，减少零食摄入，有助于控制体重和糖代谢。另外，蛋白质也是构建免疫系统的核心物质，长期摄入不足，免疫力就会下降，更容易感冒发炎，恢复慢。3、影响肠道健康，关系全身炎症。美国老年医学期刊的一项研究指出，早餐摄入蛋白质低于10克的老人，肠道中有害菌的比例比正常人高出28%，而益生菌数量下降，肠道炎症和慢性病风险也随之上升。肠道是人体最大的免疫器官，吃得对，肠道就能守好健康的第一道防线。所以说，早餐不仅要吃饱，更要吃对，尤其是蛋白质，不仅补充能量，更关系到老年人的肌肉、血糖、免疫力和肠道状态。3、很多老年人觉得清淡是健康，其实营养很失衡。在不少老年人心中，早餐就该简单点，清淡点，1碗白粥，1个馒头，1杯豆浆，几块咸菜，听起来热乎养胃，也确实是很多人每天的选择。可从营养的角度来看，这样的早餐其实问题很大。我们来简单算一笔账，1碗白粥约200毫升，蛋白质不到2克，1杯普通豆浆200毫升，大约6克蛋白。馒头和咸菜几乎没有蛋白质，合起来一顿早餐的蛋白质摄入不超过8克，远低于老年人早餐应有的15到20克。这不是清淡，而是失衡。长年累月的这样吃，蛋白质长期摄入不足，身体就会慢慢亏空，肌肉流失，腿没劲，免疫力下降，容易感冒，体重不减脂却掉肌肉，人看起来越来越虚。这不是清淡，而是失衡。再说一句，重点补蛋白，关键不只是多少，还得吃对。所谓优质蛋白，必须同时满足2个条件：含有全部必需氨基酸，吸收率高，身体容易利用。常见的优质蛋白来源包括动物性蛋白，鸡蛋每个约12克蛋白，牛奶250毫升约含8克，鱼肉、瘦肉100克约含20克，植物性蛋白，豆腐100克约含8克，藜麦30克约含4.5克，豆浆200毫升约6克。动植物蛋白搭配吃，更能补齐氨基酸种类，效果也更好。所以，老年人的早餐不能只追求好厌清淡，更要讲究搭配，讲究质量，吃够也要吃对。根据中国居民膳食指南建议，老年人每天每公斤体重应摄入 1.0 到 1.5 克蛋白质。以60公斤体重为例，早餐至少应该摄入15到20克优质蛋白，才能真正支撑身体所需。43种高蛋白早餐搭配，简单易做，老人易吸收。其实老年人要吃好早餐并不难，只要学会简单搭配，就能把蛋白质吃得足，吃得巧。以下这3种早餐组合，都是营养师推荐的实用搭配，不仅操作方便，而且食材常见，味道也好。一经典组合：全麦面包加鸡蛋，加酸奶加坚果。全麦面包1到2片，提供碳水，水煮鸡蛋1个，约含6克蛋白，无糖酸奶150克，约含15克蛋白，坚果1小把，提供健康脂肪和卵磷脂，总蛋白摄入约25克，适合大多数老年人。如果乳糖不耐受，可将酸奶换成低乳糖牛奶或豆奶。2中式改良版藜麦粥加豆腐，加菠菜炒香菇。藜麦粥30克，约含4.5克蛋白，嫩豆腐100克，约含8克蛋白，菠菜和香菇富含膳食纤维和少量植物蛋白，总蛋白约15克。如果再加1个鸡蛋，就能达到20克以上，既清淡又营养。3暖胃首选燕麦鱼片粥，燕麦40克，约含4克蛋白，鳕鱼片或鸡胸肉50克，约含10克蛋白，搭配胡萝卜丝、豌豆浆丝一起煮，更易入口，总蛋白约15克，适合肠胃功能较弱的老年人，暖胃不油腻。吃对之外，这几个关键细节别忽略。早餐后动一动，蛋白更好吸收，
光吃蛋白还不够，还要让身体收到信号，比如清晨散步、伸展操就能起到作用。早餐后散步10分钟，做些拉伸动作，能启动一个叫 MTR 的通路。简单说，就是激活肌肉合成的开关。只有身体知道要修复，要建基蛋白质，才不会白白浪费。做法建议吃得好，还得做得巧。鸡蛋推荐水煮或煎饼卷豆腐，避免高温煎炸。鱼肉最好用炖或蒸的方法，更容易消化吸收。牛奶乳糖不耐者可选择酸奶或无乳糖版本。常见误区别再误会了，鸡蛋含胆固醇，不能天天吃。错，研究表明，每天吃一个鸡蛋不会升高血胆固醇，反而有助于保护大脑和增强免疫力。蛋白粉能代替食物吗？不能。虽然蛋白粉吸收快，适合恢复期老人短期补充，但不能长期代替天然食物，因为缺乏维生素、矿物质等协同营养。吃蛋白就像盖房子，不能只有砖头蛋白质，还要有水泥其他营养一起配合，才能真正结实。无小贴士：一吃完蛋白，记得动一动，才能锁住营养。很多人以为吃下去蛋白质，身体自然就会吸收，但其实光吃不动，蛋白质可能根本派不上用场。研究发现，蛋白质的吸收利用必须搭配肌肉刺激信号，哪怕只是早餐后散步10分钟，拉伸几下，身体就会启动一个叫 MTR 的通路。它就像细胞的启动按钮，只有它亮了，蛋白质才会被用来修补肌肉，而不是直接代谢掉。所以说，吃完早餐动一动，不是为了消食，而是为了不让蛋白白吃。而关于蛋白粉能不能替代，有些人问我，吃不下那么多食物，吃蛋白粉可以吗？答案是可以补充，但不能完全代替。蛋白粉确实能快速提供蛋白，适合术后恢复咀嚼困难、肠胃吸收不佳的老人，但它缺乏天然食物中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酶类等协同营养，长期依赖反而容易营养失衡。就像盖房子，只有砖头蛋白粉，却没有水泥其他营养，房子也建不牢。3别忽视肠道健康，早餐蛋白也影响肚子里的事，你知道吗？蛋白质摄入不足还会影响肠道菌群。美国老年医学期刊研究发现，早餐摄入蛋白质低于10克的老人，肠道中有害菌比例高出 28%， 益生菌明显减少，排便频率也更低。肠道是身体最大的免疫器官，菌群一乱，全身都会出问题。所以，早餐这一餐不只是填饱肚子，更是调养肠道、筑牢免疫的重要一环。节约早餐不只是吃饱，更是吃出健康和底气。王阿姨听了医生建议，把咸菜换成鸡蛋白，粥换成牛奶燕麦粥。3个月后，白蛋白恢复正常，整个人也有了精神。家人都说她像年轻了好几岁。对中老年人来说，早餐是一天中最容易吃对的时机。只要愿意做一点调整，补足蛋白，增强体力，稳定血糖，精神更好，改善肠道，免疫更强，减少跌倒，预防骨折和肌肉流失。从明天开始，不妨给自己的早餐加一点优质蛋白，吃的对身体就有底气，吃的稳晚年更有活力。早餐这道营养防线，从现在开始守住它一点都不晚。好啦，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你的观看，希望今天分享的内容对你有所感触。尚未订阅的朋友们，别忘了点击订阅，这样我们可以每天陪伴你，让我们一起成长，一起幸福，一起慢慢变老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